www.activechinese.com.呀，下雨了。你带雨衣了吗？我忘了。我们到里面休息一下吧。上个周末下雨，这个周末又下雨。上海常常下雨吗？春天和夏天常常下雨，别的季节不常下雨。是吗？上海夏天一般几度？35度左右。这么热？还可以啦，下个月比现在更热。啊？每年夏天都这么热吗？差不多，今年比去年热一点儿。呀，下雨了。哎呀，下雨了。哎呀，下雨了。你带雨衣了吗？你带雨衣了吗？你带雨衣了吗？我忘了，我们到里面休息一下吧。我忘了，我们到里面休息一下吧。我忘了，我们到里面休息一下吧。上个周末下雨。上个周末下雨。上个周末下雨。这个周末又下雨。这个周末又下雨。这个周末又下雨。上海常常下雨吗？上海常常下雨吗？上海常常下雨吗？春天和夏天常常下雨。春天和夏天常常下雨。春天和夏天常常下雨。别的季节不常下雨。别的季节不常下雨。别的季节不常下雨。是吗？上海夏天一般几度？是吗？上海夏天一般几度？是吗？上海夏天一般几度？35度左右。35度左右。35度左右。这么热？这么热啊？这么热啊？还可以啦，下个月比现在更热。还可以啦，下个月比现在更热。还可以啦，下个月比现在更热。啊，每年夏天都这么热吗？啊，每年夏天都这么热吗？啊，每年夏天都这么热吗？差不多，今年比去年热一点儿。差不多，今年比去年热一点儿。差不多，今年比去年热一点儿。www.activechinese.com